擎天柱就不是给普通人玩的，找个角度带上队友直接发车。没想到草丛里还有意外收获，等下个大招好了，我们继续发车。剑锋宝宝，我们来接你了哟！撞完 A 一下，触发震荡冲击，扳手扔他脚下接2A， 是不是感觉擎天柱的伤害特别的高？这波龙团我们不能接，因为我的血量几乎到达了剑锋的斩杀线。先变身汽车形态拉开距离，给敌方一定的时间放松警惕。好的，我们已经完成掉头，现在准备给他们来一发超远距离的自爆卡车。我人形态打他一套，嘣，把他给秒了。但是你得知道，打完这套爆发，擎天柱的生存环境也是岌岌可危。哈哈哈，似血逃生，吓得我一身冷汗。这个英雄不管是追击能力还是单体爆发都特别的强，只要你的车撞到了对面，那么再搭配上1、2技能和震荡冲击，基本上所有的脆皮满血都是斩杀线。所以你只要考下驾照的情况下，擎天柱这个英雄还是很强的。你们看他的追击能力有多强。但是你玩法装擎天柱还是需要一定的手法，不然你没撞到人，身板肉脆，很容易成为敌人的翻盘点。还有一点啊，玩擎天柱开车的时候一定要学会骗技能，看似我这一波在撞你，实则是为下一波寻找机会。